今行くからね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哈姆华的蓝王这款最强细胞小小英雄。好，这边可以选男生女生。阿蒙，啊，今天是5月26日，星期日。星期日没什么新游了。哦，好，大概知道这种游戏。这个简单说就是我们的门啦，是不是？那我们就要盖一些防御炮塔。那我们继续升级。啊，或是很简易的玩法。早期这种游戏是医院。然后医院会有很多鬼要抓人，然后大家躲到病床上面、病房里面，然后阻止那个鬼进来抓你，这样可能有8个人这样，然后慢慢的就衍生出类似这种其他的玩法，所以打开游戏就大概知道了，没开之前都不知道，因为那个游戏画面看不出来，有时候你看不懂。然后也没什么引导教学啦，哦，就刚刚那个打一场嘛，所以我们就把这个界面点一点，就是抽卡是不是啊？然后签到，游戏目前1000+下载量，然后最近显示更新是5月11日啊，过发布好像是4月，这我就不知道了。总之我是没玩过啦，就看到没玩过就来玩。首页有推荐什么就玩什么。刚浏览一下，大部分都玩过啊。好，哦，这边有一些道具可以使用，我们的门可以回复生命啊，无敌卡啊。好，然后宠物。这个是小眼钱，每秒会获得额外的 1.5 枚金币。红雪球，然后这干嘛的啊？大富翁吗？哦，合成塔防的玩法，这是小游戏啦。这很明显是小游戏啊，有没有？应该，嗯，我要怎么多这个蓝位，我就不知道了。这个是干嘛？收集这个，哦，获得新细胞哦，蓝位自己跑出来，那你召唤的时候有可能会跑出新的细胞。这个合成一个小小的合成塔防游戏，好，又有新细胞了，然后就没货币啦。好，没有货币啦，打怪会获得啦。我打怪会，我小心一点。好，其实这边应该是主要是要收这个猪猪啊，这个游戏应该是要收集猪猪。好，有个小 boss 是不是？第五关有个骷髅。好，过了过了过了。还有开启新的功能。因为它都是一些小游戏的玩法去结合啦，有时候就会这样。我偏不要，我偏要上这一只。
哎，又有新的了，但是已经没有钱啦、啊。好，继续收集这个，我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，点没反应。说明规则变强，这个叫蛋白质哦。OK， 反正你就是一直到越后面的关卡，那个蛋白质就越多嘛。那打不过就开始过啊。好，通关，换一下，细胞是神心哦。不能生，可它是一分之一啊。哦，没有这个资源了，这个叫蛋白质哦。蛋白质是拿来生新的。哇，不够了，不够了怎么办？就是分解，把你不要的分解。好，终于可以上去了。不然就是增加这个蓝位，这个蓝位也可以买、啊，可能之后可以买吧。好，我们是最强细胞小小英雄，跟细胞有点关系的游戏吧。哦，我们强化一下这个细胞，不能生，还是不能生啊、哦？对，我还没有领那个蛋白质。这样应该可以升了，升啊，然后这个也可以再升一下，好，这边又可以上阵，好，我们这个游戏先跳过好了，好，刚点哪里玩到的、啊？我刚刚点签到嘛，然后点任务嘛，然后点我的卡牌，好。我懂了，我刚刚点那个啦，我的防细胞防线，细胞防线，然后商城，然后其实主要玩法应该是这个基因对抗，匹配一下、没有人吗？应该是要匹配一些 AI 给我们，就找一个洞躲起来，那就开始升级。一开始啊 ,120, 啊这是我们的队友吧，目前是 2v2 吧。这个炮一开始比较便宜。通常是这样，就是你的门爆了，你就输了。门就是你的 HP， 你可以理解这是你的主堡，门就是你的主堡。他们都打这位紧张的熊了，紧张的熊看起来比我强啊，可以继续升级。啊，没钱了，没钱了。我现在加16块而已，然后下面有一些嘲讽复活驱散，紧张的熊大门四级哦，然后我这个哈姆床铺级，这个有点像鳌拜耶，鳌拜啊，这个电池应该通常都用不到啦，就这个会有电池啊，电池的那种。闪电，它之后会有新的功能会需要，但我现在没有啊，所以它会有其他资源需要去累积这个闪电。好，我们获胜了，它又改良了，改成比较简易的两个人，一开始是一个人嘛，那两个人，那我们现在可以换，你可以玩两个人的，也可以三个人，你看这边还有更多的，
八人宿舍嘛，这种小玩法它也是在那个优化，以前就比较单调一点啊，然后就慢慢的一直改良。好，我们再玩一场。现在目前有两个玩法嘛，一个是合成塔防，一个是这一种房间塔防。好，我们就进来。按错，因为我这个层级应该是不需要闪电啊，浪费我的钱，我的床只有二级而已，这会完全不升欸，啊，这是盖门欸，你看我要赶快盖门，我要赶快盖门啊，这个是他的血啦，不是我的血。我的前身太慢了啦，因为刚刚买了这个电池闪电，导致我前太慢了。这个 AI 就不帮忙啊，然后他的炮比我强啊，我这个炮好弱、哦。他怎么没有其他那个建造列表啊？好，只剩这一只，这边还有一只。魅魔，他要冲爆我的那个门呢 ？SOS，SOS， 这边有个回血的，这边有个回血的，哇，没钱的，没钱的，快过了吧！啊，把他打死，鳌拜被我们干掉了。35，啊，过关，这样就快很多了，不用那么一直等。啊，这个是团结力量。三人成型，你可以一直玩的。这个六人就越难，不是越难，就人越多。这是真的吗？他可能会发送一些讯息吧，叫大家来一起组队这样。广告奖励，这任务完成的不少哎。钻石都给五个而已，有点少。抽卡的话，刚刚这个要150啊，我就说它很少啊，一抽150，然后你那任务才给我那么少。好，细胞防线，他有在挂吗？他有在帮我们挂吗？就是你那边玩腻了，就回来这边玩一下。双重玩法可以挂一下，然后继续剩下我们的细胞。你想象这些细胞就是塔防吗？炮塔。这个还不行欸，叶子。需要叶子，我刚把叶子用掉了。哇，没有紫色的，这个是第15关。炮塔攻击力加10%、哦，邀请好友助力 ，buff 上限无好友。我要去加好友了，我要去加好友。玩天地劫都是靠好友啊，用好友的角色帮我打，不然好难过。就我很菜的时候，战力只有2-3千，然后好友的战力就7-8千，他那一只可以抵我全部。这就是好友的力量啊！
这边可以关注一下，关注好友，单方面关注人家，没有粉丝哦。这边有自动合成诶，可是我们这个没有太多啊，叶子一下用完了，自动合成也没啥意义。好友的力量，好友的力量怎么不见了？好友的力量不知道诶，双倍收益，好友出来了。不好意思，现在不方便。这个应该是 AI 队伍吧？AI 说话吧。刚那个好友不知道怎么弄，好友的力量，好，卡住了，卡住了。这是回收啊。基因对抗。好，那我们就试玩到这边吧。你看这边可以邀请好友，大概是跟他们组队吧，组队跟好友的角色组队吧。我在想，我是这么想啊，毕竟好友都下线了，你要跟谁玩，对不对？我这边可以离开队伍，但是一个人。好的，我是汤姆，喜欢我的游戏频道，欢迎订阅、点赞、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期再见喽，大家拜拜。